我得把我这个鸡腿给藏起来。让我来一串。嗯，这啥呀？这是啊？啥也没有，你忽悠谁呢？来根大茄子。今天偷吃口饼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还有呢？我还有机会偷。哎呀，圆子，哎，这有点硬了，再硬。
来个串，来个小羊肉串。还是羊肉串呢。想个办法再吃点。你那有别的啊？生病啊？你看看这位师爷，就是装的糊涂的高手。你哪里呀？来哪去？这啥呀？啊！想笑。还没发现，啥也没有，我得把鞋画上。一会有你后悔的。可以。这啥呀？牛蹄子。啊，这么大个呢。我先来口牛蹄子，等会儿再吃牛腱条。真香。真香啊。哇，这美味呀。晚上上你的用了。你都什么货？你知道什么货？你瞧那身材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哇！这也太好吃了啊！哎呦，真的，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好吃。赶紧擦饭，别让他看出来。Thank you.